大家好，我是韩剧 TV， 今天我们接着看某一天第4集。眼看羁押审查日临近，小金依旧拒绝认罪。朴组长和燕检察官这几天没搜到新的证据，决定忽悠小金来做测谎，充当新证据。朴组长和燕检察官阴险狡猾，首先带小金去看菊花被解剖的遗体，刺激他，然后再拿走他的哮喘喷雾，给看不给用。最后的结果就是小金在菊花尸体和哮喘的双重折磨下乱作一团，测谎机检测出来的结果也越发对他不利。紧急关头，申崇汉闯了进来，他让朴美金的助手徐秀珍告诉朴组长，首先，无律师陪同的情况下，强迫委托人签订测谎本就违反律师法。再者，哮喘患者本身身体条件根本就不符合测谎鉴定的标准，这才把小金从测谎仪上扒了下来。申崇汉望着被送走的小金，一脸愁容。自从小金的案子和他告吹，他就接别的案子。这次的新委托人是个实打实的人渣，强奸殴打未成年人还毫不知悔改。申崇汉用高昂的律师费吓退对方后，听说小金要上测谎仪的消息，他蹭着前任的关系进了科搜研，及时把小金从测谎仪上弄了下来。小金道谢后被送回监狱，他在监狱也不好过，因为逃跑而被关小黑屋。白虎帮老大也因为之前欺负过二柱，被连带一起关了小黑屋，还以为是小金告的密，从那以后就开始欺负小金。羁押审查日终于来临，燕检察官用小金拒绝测谎的事指责他做贼心虚，朴美金用小金是哮喘患者对了回去，并且用小金的伤口卖惨，但被燕检察官拆穿，那是小金逃跑时狱警追捕导致的伤口。朴美金这人只想借小金的事件来扩大名声，从而提高他作为代表的竞争力，所以收集证据全部都是助手徐秀珍在代劳，各种信息缺失导致辩论失败，法官最后还是判小金被继续拘留。申崇汉发现朴美金非常不靠谱，就决定私自继续帮助小金搜集证据。他发现了菊花生前在服用芬太尼，芬太尼被归类为毒品，必须凭借医生的处方才能拿到。申崇汉查到菊花常去的诊所，威逼利诱之下，医生被迫交出了给菊花开的药单。申崇汉将药单卖给徐秀珍，徐秀珍为了感谢他，给他介绍了治疗脚癣的老中医。这些药单可以证明是有吸毒前科菊花，尸体有前科可不好办，毕竟死人没法开口说话。朴美金拿着这些药单和燕检察官做刑量交易，决定让小金以过失杀人罪判10年结尾，这样燕检察官能得到小金认罪的结果，又能让朴美金提高名声。接下来就只剩下朴美金说服小金认罪了，但小金还在犹豫。隔壁床的大叔好心提醒他认罪，因为一旦得罪自己的律师，律师搞不好会反扑，从而导致被判得更重。小金只好接受朴美金的建议。徐秀珍将小金愿意认罪的事告诉了申崇汉，申崇汉提醒小金，一旦认罪，前科会陪他一辈子，希望他能扪心自问，说真话。朴组长不能接受小金这么小的刑量处罚，这样自己根本无法凭借这个案子升职。判决当日，燕检察官和朴美金走完一切流程，法官最后质问小金认不认罪，小金拒绝认罪。法官再问了一次确认，小金满眼泪水，再一次拒绝认罪。某一天第4集到这里就结束了，更多精彩好剧，关注我，带你下期继续。